财阀少爷喝大了，竟然故意撞死了一个外卖小哥。然而神奇的是，原本答应家属要伸张正义的检察官，不仅忽然在法庭改口，更是还帮着财阀少爷脱罪。看到这黑暗一幕的死者家属都疯了。然而，伴随着家属们的哭泣，一旁的一个女人却露出了满意的微笑。原来，就在开庭前一晚。 这个神秘女人就找到了检察官。然而，面对着女人的美人计和数亿金钱，这个一心维护正义的检察官原本都是一口拒绝的。可是，当检察官听到女人的名字后，他整个人都被吓出了冷汗。原来，这个女人可不是一般人，表面上她只是一个美术馆的馆主，但私下里，她竟是专为韩国权贵解决麻烦的 K 寡妇。传说她不仅拥有通天的人脉，手段更是阴险毒辣。当年她的财阀丈夫仅仅也只是和女明星玩耍了一晚，就被她人道毁灭了。 所以一旦韩国权贵出事，都会第一时间请他出手。但재밌는게뭔지알아요？인간이지나가다가개미좀눈밟을수있지。안그래요，민회장님？그렇지，그래，그거지。大馆长，잘부탁하네。 果然，在他的亲自出马下，神奇的一幕又发生了。原本证据确凿的案子彻底的颠倒了过来。财阀少爷不仅没有被判刑，反而以外卖小哥故意挑衅肇事为由，需要死者家属赔偿千万的修车钱。看到这的小猪，只想说一句：80后小胖子加油，赶紧统一了这个黑暗的世界吧。早安，我的 baby。